數節之光，蓋東南。學子循訓作深耕，整齊嚴肅敬桑梓。春風化雨舉千帆。這首詩是香港蘇浙公學 Kiang Suchikiang College 的校歌歌詞。這4句歌詞體現了該校的創辦背景、校訓精神以及對學子的期許。數節之光蓋東南，點出學校由江蘇、浙江同鄉會創辦，在東南地區香港發揚光大。學子循訓作深耕，勉勵學生遵循校訓，在學業與品德上默默耕耘，打好堅實基礎。整齊嚴肅敬桑梓，引用了校訓整齊嚴肅，並表達對家鄉、桑梓與社會的敬重與回饋。春風化雨舉千帆，像指老師的教誨如春風化雨，帶領學子像千帆並舉，邁向錦繡前程。